全世界最高大、最古老的全木结构塔式建筑，便是位于山西省朔州市应县的佛宫寺释迦塔。它的另一个名字便是我们所熟知的应县木塔。此塔始建于辽清宁2年，也就是公元1056年。如果从那时算起，它已经有了968年的历史。从建成之后，应县木塔历经多次地震，在民国战乱期间又屡遭炮击，但仍然屹立不倒。这既要归功于它合理的结构，也得益于历代的多次修缮，所以这里是当之无愧的全国重点文保单位。它也是游戏《黑神话：悟空》的取景地。本期视频是我《黑神话：悟空》取景地巡礼的第27期，各位在我的主页搜《黑神话：悟空》就能找到过往的全部节目。但取景这个事儿是山西文旅自己公布的，就公布了这一个画面，那就先来一期古剑纯享。相信大家看完视频之后都能记住它的样子，只要游戏里一出现，你们一眼就能认出它来。我是2024年的大年初9从大同租车自驾去的应县木塔，酒店我订了这一家，它距离应县木塔是近在咫尺。应县木塔附近有停车管制，但酒店有自己的停车场，所以停车很方便。新年期间去应县木塔的好处就是能赶上当地的年味演出，坏处是天气很冷，气温高达-9度不说，还有4、5级的大西北风，手都冻得变色了。第二天早晨吃完早餐，我顶门去了应县木塔，这时候人很少，营业时间和票价我都拍下来了，全价票是50元一位。一键3连后，我们的旅途正式开始。我们先走进佛宫寺的山门殿，没进门就能看到弥勒佛，两侧4尊雕像则是崭新锃亮的4大天王，与弥勒佛背靠背的则是韦陀菩萨，这是教科书般的山门配置。穿过山门殿，先看两侧的钟鼓楼，鼓楼是2层楼阁，屋顶为单檐歇山顶，里边的鼓颜色鲜艳，看起来比较新。钟楼在鼓楼对面，建筑形制基本相同，上边的钟是明代的钟，但建筑年代未知。现在佛宫寺释迦塔，也就是应县木塔，它已经近在咫尺了。不过我来得太早了，工作人员还在做准备，所以先看看别的，先去后院吧。后院应该就是寺庙本体，院门还是个仿木结构的门，而且仿的还是垂花门，看着还有垂花柱呢。进门后继续看，西配殿是清代建筑地藏殿，此殿面阔3间，屋顶为硬山顶，内部供奉的是地藏王菩萨及其弟子。东配殿是观音殿，也是清代建筑，体量与地藏殿相同，内中供奉的则是观音菩萨以及善财龙女等。中间的大雄宝殿始建于5代的后晋时期，原本叫9间殿，据说还是皇家建筑，想必应该是面阔9间，进深5间的。不过原版的没了，这个是清朝重建的，面阔就只剩下7间了。至此，我们逛完了后院，这时候游客陆续到场了，我们直奔佛宫寺释迦塔，也就是应县木塔。大家好，我是徐工，这次一定点关注，下次旅行不迷路啊！我目前在这个地方就是著名的应县木塔，一会儿咱们来好好的逛一逛这儿。应县木塔要素过多，所以本期视频只解说目之所及的范围，看到哪儿解说到哪儿。看塔之前记得先转转周边，塔的周围有几个角兽，这些都是辽代原物，目前均已严重风化，所以加了保护罩子。但这玩意儿怎么也有人塞钱呢？就祝愿投币的人心想事成吧。然后我们来看看塔下的碑，这里有清同治年间的重修佛宫寺碑，旁边有同治年间的功德碑，同治碑后边的玻璃里边还封着一块小碑，这恍惚看着是一块明正德年间的碑，另一块玻璃里的碑应该是弘治碑，上边的字被某个鳖孙凿坏了，这字凿得这么精准，建议直接找踏过这块碑的人，他们嫌疑最大。另外玻璃里还有一块明万历碑，此外还有乾隆年间的碑，旁边则是一块没写年代的功德碑，最后则是一块1960年的古碑。其实外边还好多碑呢，但今天时间紧任务重，咱得分清大小毛，就不挨个读了。现在我们来看塔身，此处是不让飞无人机的，不过在地面视角该看到的也都能看到，不飞也罢。从远处看，这座塔名为5层，实际上有4个暗层。我用梁思成教授的手绘图给大家标注一下明层和暗层，并只在1层标出详细点的轮廓，因为上边不让登，正好给我省事了。其中的暗层均为刚性层，明层为柔性层。所谓柔性，推测指的是榫卯卸力，所以它能支撑1000年。但根据央视新闻报道，此塔目前已经严重倾斜，这是因为民国期间修缮时认为加泥墙会破坏风水，所以把它拆了，就直接导致木塔结构失衡。因为修缮应县木塔姿势体大，所以
时至如今，下一步的修缮计划一直在推进，但很多工作都不敢轻易落实，所以倾斜的问题一直都在。这问题就交给专家吧，我们身为普通游客，还是继续看塔的好。眼前这些位置的木构件，明清称斗拱，宋称铺座。根据最新的研究结果表明，应县木塔共有72种铺座，它看似纷繁复杂，其实一点都不简单。现在我们开始详细解说。本处参考资料为《应县木塔》一书，作者为建筑学家陈明达。本着工作时候称职务的原则，我们将作者尊称为陈明达研究员。我们先从副阶铺座看起来，建筑主体外的这一圈回廊就叫副阶。先看副阶的转角铺座，首先看柱头是偏圆润的，按照营造法式的说法，这种工艺叫做卷纱，上边拖着铺座的是炉斗，但没有直接拖，中间还夹着一层木头，这种夹在炉斗和柱头中间的木头叫做普拍方。三大唐构都没这玩意儿，宋辽金时代就有了。至于这边的斗拱出几跳，陈明达研究员在书中称这里是出3跳，不过现在不这么说了。我们先看最上方这个位置，既然与黄圈中的令拱相交，那它应该是昂，同里两侧尖锐的木头应该是拟昂式耍头，拟的应该是尖锐的劈竹昂，所以又称劈竹耍头。所以按照现在的说法，它实际是出2跳花拱，两侧各出2跳斜拱。后世的金代建筑可是把斜拱发扬光大了，而中间位置的斗应该是平盘斗，说白了就是个平面，上边没有槽。要是强行挖槽的话，那工匠就该暴动了。而这边的连体令拱很像是岳阳交手拱，但不像南禅寺的那么透，那也足够神似了。令拱往上则是辽岩方，但没有直接接触，中间还夹着根替木呢，这替木还挺长，都伸到补间铺座那边去了。如果转到内侧，你会发现里边的令拱有点像鸟的翅膀，所以它被称为异形拱，它和乳符被插到一起了。其余的咱们就看不懂了。然后我们来看旁边的补间铺座，这个结构就简单多了。它最下边有个驼峰，驼峰上边是蜀柱，蜀柱拖着炉斗，这种拖着炉斗的蜀柱又被称为直斗。前方滑拱同样是出2跳，里边所用的横拱仍然是前边说的异形拱。当然这补间铺座只是个小的，明间位置还有个大的呢，这边的炉斗直接坐驼峰里边了。此外两边各出斜拱，有了这些，个头就显得大了不少。正面仍然是出2跳，上方为耍头，与耍头相交的横拱上有一七星斗、2个散斗，共同承托辽岩团，中间仍然垫着替木，这替木也很长，甚至一路延伸到了柱头铺座处。最后我们来看副阶区的柱头铺座，这个很好玩。下半截是没有横拱的偷心造，上半截是有横拱的记心造。看来后方的泥道拱是不计入横拱的。耍头同是拟阳式耍头，上方构造与明间补间铺座近似，故不赘述。至此我们就看完了副阶区的全部铺座。下面我们来看1层铺座，也就是往上1层的区域。我们来把镜头切近一些，其中大多数构件和副阶铺座是一样的，所以我们重点说不一样的地方。这一层开始使用真正的昂了，仔细看这些昂是微微向下倾斜的，这个叫做下昂。现存带昂的建筑绝大多数都是向下倾斜的下昂，而转角铺座本就是出4跳滑拱，但它中途劈腿了，在上2跳的位置又出了2跳正滑拱，压在斜拱的上方，可以用斜不压正这个词来记忆。看完1层铺座，再来看2层铺座，这个铺座区可包括这么老大一片。先看下半截的平座铺座区，我们把镜头切近了看，发现外侧的柱头铺座和转角铺座是一毛一样的，而且这层的特点是没有又斜又尖的昂，但是横拱用的多，而且还有好多是连体的。不仅转角铺座有很多是从下边见到的连体横拱，甚至连柱头铺座的横拱都连到转角铺座里边了，这高低得是个3连吧。然后向上看2层外沿铺座，这里又有昂了。看柱头铺座，上有2根下昂，下有2跳滑拱，因滑拱又名秒，合在一起便是常说的双秒双下昂。而补间铺座就更奇特了，它压根就没有正滑拱，只有2跳斜滑拱承托一个连体令拱，令拱上边有5个斗掐住了上边的方。最后看转角铺座，它在斜拱的位置又出新花样了，下边2跳斜滑拱本不足道，但上边既不是正滑拱也不是斜滑拱，而是2根正下昂，和前边的铺座截然不同，真的是变幻莫测。看完2层铺座，我们再来看3层铺座。3层平座区域铺座和2层平座区域铺座是高度近似的，隔着这么老远，我是没看出
出差别来。但3层的外沿铺座和1层、2层的外沿铺座是全然不同的。现在我们把镜头切近一些，能看到3层这边一根昂都没有，当然有个别木头长得像昂，别误会，这是前面说的批主耍头。另外这边的柱头铺座没玩什么新花样，但有的补间铺座是带斜拱的，有的不带，得转一圈才能看全了。但转角铺座就不一样了，它同样有常规的正花拱和斜花拱，但正花拱的上2条旁边又出了2条额外的斜花拱，这实在是太多变了。看完3层铺座，我们来看4层铺座，直接切近镜头。这层的柱头铺座和补间铺座前边都出现过，不赘述。平座层的转角铺座则和它的邻居很近似，外沿铺座也是这个结构，但4层的铺座结构缩小了，越往上越往内收，这样结构才能稳固。最后我们看5层铺座，它已经简化到极致了，仍然是越高越往内收，出跳数比下边都少，而所有的构件都是刚才见过的，所以不再赘述。至此我们就看完了这边的铺座，我个人水平有限啊，就只能解说到这儿了。现在我们不着急进去，而是先来看它外侧的匾额。明一层上下区域共有6块匾，万古观瞻匾为康熙年间应州知州张宏所立，百尺梁开匾为清乾隆年间吴法衡所立，法海汇联匾也是清乾隆年间吴法衡所立，永镇金城匾为清光绪年间应州知州陆续昭所立。另外法海汇联和永镇金城是1里以外的位置。奎光普照匾相传也是乾隆年间吴法衡所立，但并无直接证据。天柱地轴匾则是明万历年间由田惠题、王有荣立。明2层上下区域共有5块匾，天宫高耸匾为清乾隆年间李树所立，慈光远照匾为清康熙年间由房行捐款共立，中立不移匾为清雍正年间应州知州萧纲所立，湘云浦柱匾为清康熙年间钢房行捐款共立，正直匾为雍正年间怀仁知县李家士所立，且有一语双关之意，既指木塔笔直，也指为官做人当无私正直。明3层上下区域共有5块匾，其中的世家塔匾是金代留下的匾，我这手机拍的不清楚，找个清晰的网图看细节。有这张图我们就能获取大量的有用信息。这一大行是为大辽清宁2年特建宝塔，大金明昌6年增修一完，这就是应县木塔主要的断代依据。第2行大字是昭信校尉西京路盐使判官王环书，这就是金代那位题字作者的落款。然后第3行大字则是他在元代延佑7年的重建记录，说是重建，其实是在地震15年之后做的一次大规模修缮。规模有多大呢？看主持工作的人乃是平章政事、从一品的大员，国级干部督镇，这个工程之大可见一斑。另一侧则是大明正统元年的重装记录，装即是装，这个指的应该是补了彩绘以及佛像的金身。此外还列出了赞助甲方的名字以及乙方木匠的名字。单单这1块匾我们就能读到以上的全部信息。俊基于天匾为清宣统3年应州知事任旭营所题，天花云锦匾为清康熙年间当铺行同立，灵山未散匾为民国年间应州知事薛恩荣所立，花宫仙幡匾为清康熙年间布铺行同立。明4层上下区域共有6块匾，天下奇观匾层数太高看不清楚，还得看高清网图，发现它是明朝正德皇帝亲自题写，此时他北征鞑靼得胜归来，宴请群臣时写下了这块匾额。壮观匾为清光绪年间大同口泉共生常理所立，万象逢春匾额为清康熙年间应州杂行碾房行同立，重新真会匾额为清乾隆年间杨承运所立，而金城匾、雁塔匾不知为谁人所立。明5层上下区域共有3块匾，俊基神功太高了看不清楚，换成高清网图发现书写人为明成祖朱棣，此时他刚在北征中大获全胜，所以既要写木塔的俊基，也要写自己的神功。不过只有吉字是朱棣原版，其余都是应县中学退休教师于浩老师于1974年仿吉字书写而成。他和前面的天下奇观这2块皇帝匾都是在万历41年的端午节重装后立上的。此外的皖海匾、拱辰匾这2块匾均为明弘治年间应州知州薛敬之所立。最后一块世家垂迹匾乃是应县当代书法家胡忠先生的作品。匾额就说到这儿，之前查资料说这边有50多块匾，但我们看的匾数明显对不上，因为剩下的匾都不在外层，既然不能登临进去，当然也无缘得见了。
现在我们仍然不着急进塔，而是再看看它的塔刹。无人机不让飞，我就下载个高清网图代替。塔刹下层是多层仰莲台，上边扣着一个副波，副波之上是相轮，相轮最上一层是滑盖，上边的大圆球则是圆光，圆光上的小月亮是仰月，仰月下有8条铁链辅助固定，再往上则是宝珠宝盖。至此，我们在塔外目之所及的范围就全都看完了。现在我们走进塔内，看它1层的布置。第1层主塑为高11米的辽代释迦牟尼佛像，其右手向前结说法印，左手向下结语愿印，面部有绿色胡须，推测与契丹男性留胡须的习惯有关。从前面看，主佛半袒右肩，肩宽且身躯雄壮，完美继承了唐代造像的特征。从背面看，主佛的这身衣服还有点像唐僧的锦兰袈裟。主佛的座位是一个8角形仰莲宝座，上有仰莲，莲花瓣上还有佛像。往下看，每个角的外侧还有个力士当气氛组，真正的柱子在它背后，而8个面的位置则各有一条非常卡通的带龙柱子，这个就是缠龙柱。佛像头顶的藻井是一款典型的斗八藻井，特征是8个面相交，并向上隆起形成藻井。8个面的分界线是8组羊马，每组2根。羊马腰部的位置视为随半方，它将藻井分出了内外2层。最外侧这根方，我想大家一定不陌生，它就是平齐方，就直接搭在了内斗拱的最高一跳上，中间夹了一个斗。藻井每个区域的花纹看起来很复杂，其实就是方格纹和龟纹2种。其绿红白相间的彩绘则推断为清光绪年间补绘。最后我们来看壁画，北门2侧壁画为4大天王，根据专家推断，内中应有多层壁画，最外层则推测为明代作品。那时候修复壁画就直接涂一层灰皮，然后在上边直接画，所以内外几层全部相同。北侧上方则是3尊男供养人画像，而主佛周遭的6佛壁画则推测为7佛中释迦牟尼之前的6佛。南侧入口2侧则是2金刚壁画。我去的时候，应县木塔还在严管拍照，所以其余的壁画我都没来得及拍，故无法解说。但这也无所谓啊，我这期视频其实只是抛砖引玉，未来必然会有更多的人来拍摄应县木塔，并做出更详细的、水准更高的解说视频。到那时候，大家就都能在视频里看到了。不过视频拍得再好，也无法还原应县木塔令人震撼的光感。视频看过千百遍，不如亲眼见一见。他从辽代开始，于晋北凛冽的风中矗立了近1000年，只为等待一次与你的当面邂逅。而来到晋北，在古老的大同府应州完成这场贯穿1000年的邂逅，便是你我共同的天命了。看到这里的朋友，记得一键3连加关注，和徐工一起读成，一起旅行。